放到了我们鹅銮鼻西南方大概200公里的海面上。台风目前还是一个中度台风，它的七级风暴风范围仍然有280公里。我们预估它接下来会往北北西，也就是在今天通过台湾海峡的南部，在明天进入中国的福建。所以今天一整天到明天的清晨，会是台风距离我们最靠近的时候。我们还是先提醒，在台湾周遭海面的风浪都是明显偏大的，沿海也会有比较强的阵风跟长浪的现象。提醒，海上航行作业的船只要特别注意之外，民众也尽量不要前往海边活动。至于呢，在过去两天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已经为东半部还有屏东的山区带来大量的降雨。从星期二累积到目前为止，花莲的山区的降雨已经快要达到800毫米了。另外，台东山区的降雨也已经超过了600毫米。那我们预估呢，在接下来的降雨的部分，从最新的雷达回波资料可以看到，台风中心现在移动到我们的西南方海面，台风外围环流这个比较强的雨带，在未来这一段时间会影响到恒春半岛以及台东的南部这附近，会有比较强的降雨。过去这一两个小时也都有观测到，在恒春半岛台东的南部这边有观测到时雨量30到40毫米这样的短延时强降雨。另外，台风的外围环流带来东南风也容易让整个迎风面东半部陆陆续续一直会有一阵一阵比较大的雨势出现。因此，今天在降雨的情况来说，今天白天东半部，尤其是花莲跟台东恒春半岛，还是要留意这个持续型的降雨。气象局也持续发布豪雨特报，我们尤其要特别提醒，今天在花莲地区、台东的山区、屏东的山区会有局部大豪雨或超大豪雨。另外，台东的平地还有宜兰的山区会有局部的豪雨或者是大豪雨。那在今天下午过后的降雨呢，南部地区也会随着台风外围的雨带逐渐进来，南部的降雨也会慢慢的增加。到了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随着台风逐渐通过澎湖的西南方海面，除了东半部降雨还是持续之外，尤其是在南部甚至到中部局部地区雨势也会增加。而且呢，距离台风中心比较靠近的，比如说澎湖或者是接下来的金门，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雨势会明显的加大。到了明天白天，随着台风从金门附近进入中国大陆之后，金门的降雨还是会持续，不过台湾本岛跟澎湖的雨势在明天白天之后有机会稍微慢慢的缓和下来。至于在风势的部分，今天下午随着台风逐渐靠近，除了恒春半岛在台湾的南部，包含高雄、屏东或者是部分的台南地区的沿海的风就会慢慢大起来。那到了今天晚上的时候，南部地区的阵风的情况会逐渐的增加。那另外，在台风外围环流影响之下，今天白天到今天晚上，桃园以北这边还是比较容易有强阵风出现，马祖也有比较强的阵风。那金门在上半天到下午这段期间风还是比较大，但是到今天晚上的时候会有一小段空档的时间，风稍微小一点点下来。不过很快的，在今天深夜到明天清晨，台风往金门靠近了，金门的风力会明显的增强。那另外，澎湖的风也很强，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我们南部甚至到中部沿海这边也会逐渐的起风，南部的风还是会偏强，中部的风也会增加。所以呢，在台风从今天一直到明天清晨影响的这段期间，我们要特别提醒，每个地方受到的影响程度或者是重点都不太一样。恒春跟台东要特别留意强风豪雨，而在宜兰跟花莲要特别留意一直断断续续不停的下的豪雨或大雨的现象。南部跟澎湖，南部下午过后，澎湖则是晚间过后风雨会明显的增强。而金门呢，今天白天留意强阵风，晚上稍微有点空档，但是晚上深夜到明天凌晨台风靠近，风雨会明显的增强。另外就是北部的话稍微留意强阵风，中部影响相对小一点，偶尔有间歇性的阵雨，但是晚上呢，沿海地区风力也会稍微增加。以上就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斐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斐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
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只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